是否这次我将真的离开你？是否泪水已干不再流？是否这次我将一去不回头，走向那条漫漫又无止境的路？可是跟大佑哥呢一直都没有机会合作，那么在今天这个演唱会上，我终于如愿以偿演唱在我年少轻狂的时候我非常着迷的一首歌《是否》，还好听吗？